站住！别跑！站住！站住！别跑！救人利器，各种救家电，回收旧手机、旧电。站住！别跑！回来！今晚把他扔到张怀远少爷的床上，一人奖励10万块，快追！林婉如，能被我们盛世娱乐副总张少看上，那是你的荣幸。往哪儿跑，林婉如？跟我们回去！不可能！人呢？刚刚明明从这跳下去了，怎么不见了？肯定是那个3轮车，追！总裁，您贵为全球首富，怎么还亲自假扮成收破烂的来调研市场？这种事情啊，你让我们手下来做就行。不亲临市场做调查，怎么做生意啊？生意？对呀，这资源回收可是未来20年的蓝海啊！回收破烂能成为蓝海？当然了，我投资1000亿给蓝星资本，就是为了干这个。哦对，我要选的代言人选好了吗？啊，已经选好了。在众多经纪公司的艺人中，您儿子公司盛世娱乐旗下的林婉如小姐脱颖而出。这小子眼光还不错，签约的明星都还挺好。那既然林婉如脱颖而出了，就她吧。行了，去忙吧，我这累了一天了，也得换衣服洗澡了。是的，总裁。你是林婉如？你不用管。没事吧？你怎么在我车里啊？你是谁？这还看不出来吗？我收破烂的。收破烂的？我怎么会在这儿？这我怎么知道啊？我今儿一天呢，收的都是瓶瓶罐罐的，也不记得收了个大活人呢。哦，我想起来了，我被人追，然后掉到你车里，醒过来就在这儿了。原来是这样，难怪我说今天车子有点沉呢。喂，儿子。爸，我跟你说一个好消息，我新签约的艺人林婉如被蓝星资本选中，就当代言人了。我是周波呀，就这么点事儿，你至于这么激动吗？你不懂，那可是蓝星资本的代言人。哎，算了，我一会儿到你那个收破烂的地方再跟你讲。挂了。大叔，你儿子叫周波，跟我老板公司同名。对呀，我儿子叫周波，还开了个叫什么盛世娱乐的公司。就这小公司，他还一直跟我嘚瑟。盛世娱乐小，市值好几10亿呢，哪里小了？不就是市值几10个亿吗？还不小吗？我说大叔，林婉如，你挺能跑啊！张怀远，林婉如，身为盛世娱乐副总，陪我是你的荣幸，你怎么不识趣呢？啊？张怀远，你搞清楚，我是艺人，不是陪睡的。装什么清纯玉女啊！来，把老子伺候好了，包你红。张怀远是吧？身为盛世娱乐的副总，手里有点权力，就这么骚扰旗下艺人？不是，你个收破烂的，这有你什么事儿啊？
你们公司老板周波就这么教你们做事的吗？收破烂的，我怎么做事用不着你管。这卡里有20万，够你收1年破烂，赚不了这么多钱，拿着赶紧滚蛋，别碍事儿。这袋子里有70万，你滚！收破烂的，你收破烂换的脏钱，在这跟我装什么呢？少管闲事啊！惹毛了，老子弄死你！大叔，他是盛世娱乐副总，有权有势，你惹不起的。今天我的事你不用管了。哼，有权有势就可以这么横行霸道吗？哎，身为盛世娱乐副总，我就可以横行霸道。不服啊？那就憋着。你这么横行霸道，就不怕哪天遇到一个惹不起的人吗？惹不起，笑死我了！身为盛世娱乐副总，除了总裁周波，我还有谁惹不起？老子想惹谁就惹谁。你的意思是，周波可以管你？当然，周波是我老板。周波是你老板，也是我儿子。你现在这里这么狂，就不怕他来了以后会教训你？老霍，你收破烂的时候把脑子弄丢了？大叔，您的儿子怎么可能是周总呢？你没有必要为了我去冒充周总他父亲，张怀远也不会被这种谎言吓到的。我可没吓他，你放心，他现在有多嚣张，待会我儿子来了，他就不惨。老霍，还在这装是吧？我今天就是把你腿打断了，他来了又能怎么样啊？打着我的腿，姓张的，我还真是好奇，我儿子要是在这，你还敢这么硬气吗？收破烂的嘴还挺硬，今天我就是看是我小弟的棍子硬，还是你的嘴硬，给我上！住手！你们要对我爸做什么？住手！你们要对我爸做什么？周总，您怎么到这儿来了？我去哪里还需要向你报告？爸，刚才是怎么回事？你没伤着吧？啊，周总，您爸是收破烂的。不会说话就给我闭嘴！我说小波啊，你还成天跟我吹嘘你公司啊？你看看，就这种风气啊，区区一个副总裁，仗着有点权力，骚扰自己旗下女艺人，连你爸都要打啊！有这事儿？我还能骗你吗？不是，周总，我真不知道他是您爸呀！我求求您原谅我好吗？我告诉你，以后不要让我在娱乐圈见到你，否则我让你见不到明天的太阳。不是，周总，我求你了！爸，您都一把年纪了，还折腾这些破烂干什么？我给您的钱还不够花呀！怎么，你看不起收破烂的？我告诉你啊，这资源回收可是将来的风口。我呀，准备投资1000。行了，爸，您那1、2千块的生意就别跟我说了。这个卡你拿好，里面有300万。您是遛鸟也好，跳广场舞也罢，总之啊，不要再折腾你那些破烂了。我毕竟也是堂堂盛世娱乐总裁，您在外面给我留点面子。小林，恭喜你啊！蓝星资本选了你当代言人，明天就是代言人揭幕仪式了，你好好表现，争取留个好印象，知道吗？是，周总。爸，我还有事儿，先走了啊。你这孩子也不知道陪我吃了饭再走。大叔，真没想到周总真的是你儿子啊，而且一出手就给您300万零花钱。才300万，能干点什么呀？也就这小子给我，要别人给我呀，我才不收呢，丢人。大叔
300万可不是小数目。不过这次我还是谢谢你，要是没有你，我真不知道该怎么办。不用客气了。哦对，你明天不是要参加开幕仪式吗？快回去准备吧。啊，大叔，你这次救了我，我想邀请你跟我一起去参加揭幕仪式。行，那我明天去给你站台。大叔，你别开玩笑了，你给我站什么台啊？明天啊，你就等着结束之后，好好大吃一顿就好啦。那我先走啦。拜拜。董事长、好莱坞总裁李明和最顶尖的导演陈道先生这次也会来参加我们这个代言人开幕仪式，说是要给咱们的代言人林婉如小姐送最顶尖的片约。这俩人我好像是有点印象啊。当年啊，他们俩快破产，是您出手救了他们。他们一直想对您当面表示感谢，可惜啊，您一直没时间。我记起来了，当初看他们俩挺不容易的，随手投了100亿给他们。片约什么的都是小事，你呀看着办吧。是。大叔，嘿，婉如。大叔，你来了。恭喜你啊，成为蓝星资本的代言人。今天呢，你就是全场最闪亮的那个。谢谢大叔。这代言人不是我吗？怎么是丽娜？原本代言人确实是你，但谁叫你自己不懂事？你要是自己乖乖爬到蓝星资本流走，也就是我干爹的床上，还有我什么机会呢？林婉如，本来我确实是想捧你，可是你连陪睡这种最基本的事儿都不懂，哼，我怎么捧？难道在你们这些人眼里，我们这些艺人就是去陪睡的吗？装什么？你们这些明星不就是陪睡之后才红的吗？我说刘成，你不过是蓝星资本的一个小副总，有什么资格把婉如换掉？代言人揭幕仪式由我来负责，我当然有权利把他给换了，而且我把他给换了，总裁周先生不仅不会怪罪，还会奖励我。哼，有意思，你违反了命令，还要奖励你？当然了，因为林婉如这种明星根本不配代言蓝星资本。那你倒是说说，他为什么不配？既然你问了，那我就把原因公布出来。各位，原本蓝星资本的代言人是林婉如，但刘总把他换成了我。他不服，问为什么？那我就告诉大家为什么。这张照片卖给蓝星资本，一定能卖个大钱。什么？我没看错吧？天后李婉如居然大晚上和一个收破烂的乱搞偷情！李婉如，你跟一个收破烂的老男人乱搞，品行如此低劣，还妄想代言蓝星资本，你配吗？真是干老男人搞钱！这是怎么回事？各位安静，大家听我说。他说的根本就不是事实，我和大叔是清白的，还有这幅画也都是误会。铁证如山，你还想狡辩什么？你现在赶紧和这个老货滚出去，否则别怪我不客气。哎，我说刘成，一张绯闻照而已，你要是因为这个就把婉如给换了，他是理由不够吧？你就不怕上面被怪罪？哼，收破烂的，你敢质疑我？你信不信？老子一句话就能让你人间蒸发！大叔，刘成是蓝星资本副总，有权有势，我们惹不起的。我们走吧。我倒还真想看看他怎么让我人间蒸发。大叔，刘成真的惹不起，搞不好会没命的。你没有必要为我出头。放心吧，我不是逞强，我只是单纯的好奇。
刘成，你说你只是担任了一个区区注资1000亿公司的副总裁而已，就这么嚣张了？那要是再提拔一下你，还不得飞上天呀？区1000亿物资，捡垃圾的，你一辈子能挣1000亿的1/1000吗？哎，你可以质疑我一天收不了一车破烂，但这1000亿呢？从我20岁的时候就已经不把这点钱放在眼里喽。20岁，1000亿，你真当自己是全球首富周先生啊？好了，懒得跟你说那么多废话，赶紧滚！大叔，刘成我们真的惹不起的，我们赶紧走吧。走什么走？既然他们想抢了你的代言名额，那好，从现在起，我不但要让你做蓝星资本代言人，我还要把你捧成全球顶流的天后。你可真敢吹啊！就他，你想让蓝星资本刚成立就被这个不检点的女人把品牌搞臭吗？搞臭？我只要打一个电话，蓝星资本不但不会臭，反而会富有纸上。陈秘书，1分钟之内，我要让全世界都知道，这张绯闻照就是蓝星资本的老总和代言人。大叔，你别逞强了，我大不了这个代言我不要了，你别因为我惹怒了刘成。放心吧，我说了，我要让1分钟内让全世界的人都知道，这张绯闻照就是蓝星资本总裁跟代言人的合影，我能做得到，相信我。捡垃圾的，你可真能编！明明是他林婉如的照片，你却说是蓝星资本代言人和总裁的合影，哼，还让全世界都知道。就是蓝星资本总裁周先生，怎么会和他这么一个不检点的女明星合影？我知道了，林婉如，你该不会是为了利用蓝星资本炒作吧？为了红，你可真够不要脸！胡说，我没有。林婉如还需要炒作吗？以她的才能，早就该红遍大江南北了。她不红，我帮她红。想红还不简单吗？收破烂的，你还在这装是吗？啊？你知道一个明星想要成为全球第1天后需要投入多少资金吗？上百亿！就这点钱，很多吗？我告诉你，就算把你和你说的所有垃圾都卖了，也不够几百亿的1/1000。你最好别污蔑我们收破烂的利润啊！我名下最差的公司每年的收入都比这个多，要是收破烂就那么几百亿的话，我都懒干。好了，你一个收破烂的，还在这装！我再说最后一遍，赶紧给我滚！大叔，我们都不过刘成的，我们赶紧走吧。别急啊，这代言人的仪式我还没结束吗？哇，疯了，传疯了！真是疯了！这在全世界的网络、新闻频道、电视都宣传着林婉如的绯闻照片是和蓝星资本总裁周先生拍的合照。你们都在胡说些什么？这张照片上明明就是个收垃圾的，怎么可能会是蓝星资本总裁周先生呢？就是，周先生可是堂堂世界首富，怎么会去收垃圾？我知道了，这就是一条假新闻。林婉如，你为了红可真是什么都做得出来。这是怎么回事？怎么样？现在全世界都在报道你是蓝星资本代言人，开不开心？几条新闻而已，谁知道你们是不是花钱找水军上的？就是，堂堂全球首富周先生会去收垃圾，还跟他合影。收破烂怎么就不能成为世界首富了？谁告诉你们世界首富非得穿着富丽堂皇啊？这都是你们这帮人臆想的。天哪！现在不光是网络，连埃菲尔铁塔、金字塔、珠穆朗玛峰这些著名的地方都贴着这张照片啊！什么？连珠穆朗玛峰、埃菲尔铁塔，还有埃及金字塔这些世界名地，都有了林婉如的绯闻照片呀！哎呦，林婉如，你这真是丢人丢到国外去了！哼，干爹，黑红也是红。如果现在外星人入侵地球，第一眼看到的就是林婉如的绯闻照。林婉如，
你这不光丢人丢到国外，你都丢出地球，丢到宇宙去喽！喂，助理，怎么了？刘总，我得到消息，好莱坞总裁李明和大导演陈道来了，还说要给我们代言人送上顶级片约。什么？好，我知道了。好莱坞总裁还有大导演陈道怎么来了？难不成是公司的安排？干爹，怎么了？好莱坞的总裁还有大导演陈道来了，要为你送上一份顶级片酬。什么？好莱坞顶级片约？能得到顶级片约的，我也不是世界顶尖的明星啊！干爹，是你安排的吗？没错，就是我安排。谢谢干爹，你对我可真好。哎，我说，人家顶级片约是来给林婉如的，关你们什么事儿啊？还在那傻乐？嘿，收破烂的，你在胡说八道些什么？好莱坞送来的片约要是给他林婉如的，老子当场把这份片约给吃了。哟，正主来了，走，琳娜，跟我去握手。欢迎。周先生，终于见到您了，周先生。当初多亏您帮助，现在好莱坞的万亿市值一大半都是托您的福。都是过去式了，不要提了。没有您，就没有好莱坞。我想把好莱坞70%的股份都送给您，算是报答当初的恩情。您可千万别嫌弃。哎，千万别！我又不缺万亿市值的公司，我管都管不过来，你俩就别给我添乱了。说说今天来的正事吧。是，这是我们好莱坞送给代言人林小姐顶级片约，拍出来，明年奥斯卡的顶级金奖必然是林小姐所得。你们是给我的，两位没有误会吧？大叔是周总。这个误会真大。你呀，签了吧。陈道先生，你是不是误会了？他就是个想混想疯了，要把自己绯闻照片传遍世界的疯子。您怎么能把合约给他呢？在周先生面前，谁允许你这么放肆？林小姐，您受惊了？我没事。您签字。好。恭喜您，林小姐，您正式成为这部电影的女主角。我保证，您的名字将被整个世界知晓，真正红遍半边天。我将调集好莱坞资源，把你捧成整个蓝星真正的天后。行了，我知道你俩呢也是为了报答当初我投资的恩情，这份心意我收下了。你们呀，去忙自己的事吧。是，周先生，我们就不多打扰您了。哎，导演，哎，干爹，蓝星资本的代言人是我，为什么好莱坞大导演要把顶级片约给他林婉如啊？你先别慌，知道了，他们都被骗了。老东西，你表面上长得挺老实，肚子里一肚子坏水啊！你这话什么意思？还在这给我装是吧？你把这张绯闻照片说成是蓝星资本总裁和代言人的合影，把好莱坞的总裁和大导演都给骗了。我要骗他们？哎，我说，刘成，以你这智商，你怎么进的蓝资做副总裁的？哎，陈秘书，马上来一趟宴会厅。对了，把副总裁刘成的解聘书带过来，他被开除了。老东西，你还在装是吧？还想辞退我？我今天非得教训你不可！滚开！你没事吧？你怎么了？大叔，我没事，就是脚受伤了，站不起来。没事，我送你去医院。哎，怎么回事？
这收破烂的侧脸怎么跟蓝星资本总裁周先生的侧脸一模一样？难道他真的是总裁？那他真的是首富啊？不会吧，真假的？难道他真的是总裁？干爹，难不成好莱坞总裁和大导演陈道没有认错？他真的是总裁周先生？不可能！老东西，你别以为自己长得和周先生有点像，就能像骗走好莱坞总裁和大导演一样骗住我。哼，我告诉你，没门儿！你竟然觉得我要骗你？也怪我御下不严，旗下公司竟然混了你这么个跳梁小丑。你，好，你个收破烂的到现在还在嘴硬是吧？保安，给我把这个老东西双腿废了，让他下半辈子趴着去收破烂。住手！哎呦，陈秘书，您怎么来了？给我滚开！周先生，对不起，冒犯到您了。什么？这个收破烂的居然是周先生！陈秘书，你打我干什么？还有脸问？好好的揭幕仪式让你搞成这样，速度清场！刘成，你被开除了。什么？我被开除了？啊不，陈秘书，你可千万别被这个老东西给骗了，他就是个收破烂的。有眼无珠的东西，把这2个人抓起来，以渎职罪送进治安局。别，陈秘书，我知道错了。陈秘书，我真的不知道他是周先生啊！别抓我，你们干什么？带下去啊！陈秘书，陈秘书。对不起，周先生，是我识人不明。算了，下次注意。周总，全世界听说你有意进军回收生意，从而能带动整条产业链的发展，我们公司的股价大涨。涨呢也是意料中的事儿。股票怎么才涨了3000亿啊？这跟我预期还差有一定距离。我们会继续努力的。还有华尔街的股神谢长风先生，最近看行情比较好，他也想再回大夏收割散户。我不是早就告诫过他，不许踏入大夏股市吗？他这次是借了一些游资和机构的壳，偷偷来的。那我这一次就让他有来无回，也是该给华尔街那帮吸血鬼尝尝什么叫收割的滋味。行了，去忙吧。是。大叔，这是怎么回事啊？我也不知道，可能这仪式他没办好，被公司当成垃圾回收了。你脚怎么样？我没事儿。你盯着我看干什么？真好看。我大叔，你是不是喜欢我呀？不是我，好啦，不逗你了，那你帮我个忙呗。行，你说什么？明天陪我回家一趟。陪你回家？怎么？你不会是想让我假扮你男朋友吧？啊？宛如、赵倩、陈柔，你们怎么来了？宛如，身为你的好闺蜜，今天相亲，我们怎么可能不来呀？对呀，人家魏总都等你好半天了呢。那个魏青，虚荣浮夸，我不喜欢。可是林宛如，我喜欢你啊！哎呀，走吧，快点儿！人家卫青海归精英，又是华尔街的金融高材生，你还不喜欢了？不喜欢就是不喜欢，更何况我有男朋友了。啊？什么？你有男朋友了？你什么时候有男朋友的？对呀，人呢？宛如，他来了。大叔，宛如，你终于来了。
好帅啊！来见你，当然得打扮一下了。不说了，赶紧走吧。爸，这就是我男朋友。伯父你好。林婉如，他都快跟你爹我差不多大了，你找个这样的人当男朋友，这不胡闹吗？这不是？他怎么了？不就是年龄大点吗？挺好的，他温柔体贴，懂得心疼人，我喜欢。你好，这位大叔，我叫卫青，即将入职蓝星资本，担任投资部经理。是那个首富周先生创立的蓝星资本吗？能在里面担任经理，魏总，未来不可限量啊！你要进蓝星资本？鄙人不才，蓝星资本已经进军资源回收市场，并且创下一片蓝海。未来我也会跟着扶摇直上的。就是啊，不知道大叔你是做什么工作的？我跟蓝星资本一样，收破烂的。什么？林婉如，你怎么会找一个收破烂的人当男朋友？收破烂怎么了？靠自己赚钱，不丢人。婉如，卫青一表人才，又是海外归来的金融高材生，你应该多跟他在一起才是啊！你跟这个收破烂的搅在一起干嘛？就是啊，婉如，他一个收破烂的，一年能挣几个钱呢？人家卫青刚来，一上午就给叔叔挣了好多钱呢，也就几十万而已，不算什么钱。几十万，不愧是海外归来的高材生。你这个大叔，送一辈子破烂，估计也没见过几十万吧？几十万，这么点钱我还真没注意过。大叔赚不赚钱，和我跟他谈恋爱有什么关系？林婉如，你要气死我呀你！哎，叔叔别生气，婉如啊，她就是被这个收破烂的给骗了。等会儿啊，她见到魏总海归精英的优秀，自然会把这个收破烂的给甩掉了。就是，对，毕竟啊，人家小魏是马上要入职蓝星资本的人。哎，你一个收破烂的算什么东西？能跟人家小魏比？就是，爸，你不许这样说大叔。没事，婉如，伯父只是对我的身份有所误会。误会？哼，我还真没什么误会。相比较于你这个走街串巷收破烂的，人家卫青啊，刚到我们家，马上就要帮我赚一大笔钱。其实啊，也就1000多万而已，算不上什么大钱。哦，是吗？那我倒要见识见识，你有什么点石成金的才能？爸，卫青是不是带你炒股了？当然，人家小魏啊，刚从华尔街回来，认识好多投资大佬，马上就等股市开盘，带我赚一大笔钱。伯父，股市有风险，我劝您谨慎些好。哟，听你这意思，你也懂炒股？以前玩过，也赚了点。大叔，你还会炒股？这股市游戏啊，玩的就是人性博弈，里面充斥着贪婪和炒作。伯父，我劝你，如果赚到一点钱，及时收身才算高明。闭嘴！你个收破烂的，你懂什么叫炒股呀？叔叔，不至于跟一个破烂佬生气。我看现在时间也差不多了，等下我的盘开始，您就看我如何在股市里带您大杀四方吧。好，好，好，呵呵，刚好借这个机会，给这个姓周的好好上一课。这就是我选的芯片股票。现在啊，我就把林叔叔给我的这1000万资金全部买进，1000万很快就能翻1倍，变成2000万。2000万，反手之间，1000万竟然变成2000万，这卫青不愧是归国回来的金融高材生啊！其实这也不算什么，我只不过是跟我师傅华尔街股神谢长风先生学了一点皮毛，勉强混口饭吃罢了。什么？你竟然师从华尔街股神谢长风先生？哎呀，难怪这么有本事啊！华尔街股神谢长风可是股市传奇，身为他的弟子，魏总未来前途无量啊！婉如，你可要把握好机会啊！收破烂的，你听到没有？卫青的师傅可是谢长风啊！哎呀，听到了。其实他也没你们想象中那么厉害。你什么意思？
我师傅可是全球知名的金融大鳄，纵横股市30年，只败过1次，那也已经很厉害了。据我所知，他正是败在一个蓝星资本的周总手里。你们知道的内部消息还真不少啊！当然了，这些事情可是我师傅谢长风跟我说的。他也说过，整个资本圈只有一个人是真正的大佬，那就是周先生。谢长风这点倒没撒谎。废品郎，你就好好看着吧，我是如何用从我师傅那儿学来的本事，帮助云叔叔赚钱的吧。这就是你的操作啊？确实是只学到了点皮毛啊！你什么意思啊？嘿，无意冒犯啊。我是说，你买的这只芯片股票呢，之前涉嫌财务造假，是个空壳公司。你要买这只股票啊，肯定血本无归哦。这也不能怪你，你师傅谢长风呢，也只是个半斤八两的家伙。你个收破烂的，不懂就不要胡说啊！这可是卫青亲手选的股票，那怎么可能会血本无归嘛？就是啊，你懂什么叫股票吗？你们怎么就知道大叔不懂股票呢？万一他真的懂呢？哼，他一个收破烂的还懂股票，他要是说的对，母猪都能上树了。宛如，卫青是帮着咱们家赚钱的，这里面也有你的一份。你应该要感谢卫青，而不是让这个收破烂的在这儿质疑卫青。爸，你什么意思？什么叫也有我一份？你不会把我的存款也投进去了吧？嘿嘿，女儿，我不也想赚得多一些吗？你要相信卫青啊！宛如，这只股票很快就会跌破发行价，如果你一直持有的话，很可能血本无归啊！收破烂的，你还在这胡说是吧？好了，叔叔，这只股票一会儿就要涨了，我已经设置好了，在最高点卖出。这一次收获起码1000万。好，不愧是国际回来的金融高材生啊！一出手就是1000万呢。宛如，找男朋友就要先找卫青这样的，你一个收破烂的，一年能挣几个钱呢？艺人能力有限，我靠平台挣钱。哟，听上去你还有点认知啊，破烂佬。平台？收废品的平台吗？好了，都少说2句吧。今天高兴，宛如你和小魏待会儿陪我一起选瓶好酒，陪我多少喝2杯啊！哎，好的，叔叔。宛如，走。破烂佬，老老实实待在这儿，别乱动，明白吗？知道了。许久未进股市喽，本来也不打算干涉，可宛如挣的钱不容易，总不能让他血本无归吧？把这只芯片的垃圾股卖掉，买入基建股。根据我的看析呢，应该会在5分钟内涨停。喂，总裁，大盘监测到一只股票异军突起，是你在操作吗？看出来了。是的，全世界只有您的操作手法独一无二。只不过您只用了区区1000万资金，却撬动了整个大盘。我可不在意大盘的数字，我只在意宛如那1000万。再这样下去半个小时前兴致满满进来的谢长风，肯定会被您打得体无完肤。股市无情，资本也是如此。他们的本事不行，那就怪不得我了。不服的话，让他们来找我。是。收破烂的，你在干什么？这个电脑是你敢乱动的？这电脑里可都是真金白银的股票账户，你要是乱动，损失的钱你赔得起吗？你给我起来！伯父，我是在帮你。大叔，你没事吧？你动这台电脑干什么？我是在救你的钱。根据我收到的消息，这股市很快发生动荡，你们持有的那个垃圾股很快就会血本无归。你一个收破烂的，你懂什么？还救宛如的钱啊？就凭你，我告诉你，你最好没有动啊，否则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我是不是来救他的钱？你一会儿就知道，最多5分钟，股市就会产生动荡。你还嘴硬？你个臭收破烂的，
你懂什么叫股票吗？就是，你以为股票跟收垃圾一样啊？不就是低买高卖吗？不要把股市想得那么神话了，很简单的东西。大叔，炒股可跟收破烂不一样啊！你要是不懂，可别瞎操作。收破烂的，我告诉你，我选的这只股票马上就要涨了，这次最少给林叔叔带来1000万的收益。你最好别乱动，不然谁都救不了你。这屏幕怎么变成绿色了？绿色是股票下跌的意思吧？卫青，这到底怎么回事？你买的股票怎么开始下跌了？下跌？怎么可能？这一定是技术性问题。不会吧，卫青，你不是国外归来的高材生吗？这买的股票怎么下跌了？是，这股票的确在下跌呀，而且已经快跌破市场发行价了。这居然和大叔说的真的一样，真的跌了。爸，怎么办？我这从小到大所有的积蓄都在里面了。卫青，这到底怎么回事啊？你的股票怎么跌得这么厉害，都跌破发行价了？这里边是不是有什么问题啊？就是啊，卫青，这到底怎么回事啊？这怎么一直在跌啊？是不是出了什么问题啊？这都怪这个收破烂，这跟大叔有什么关系啊？怎么跟他没关系啊？要不是他刚刚动了电脑上的股票账号，我这个芯片股票不可能会跌的。哦，原来如此，我就说嘛，卫青可是国外回来的金融高材生，怎么可能会出错啊？原来是你这个收破烂的老货动了电脑上的股票账户。林婉如，这你可不能怪我，都怪你带回来这个老家伙，就是因为他动了我的电脑账户，害得你这次要亏得血本无归了。碰你这种货色，遇事就甩锅，怎么着？出去留学就学会这些了？甩锅？卫青可是华尔街股神的弟子，他怎么可能甩锅给你个收破烂的？明明就是你动了电脑，所以才害得婉如的钱血本无归。血本无亏？放心吧。有我在，婉如的钱想亏都难。真的吗，大叔？老霍，你还在骗人是吧？这只股价都已经跌破发行价了，这能不亏钱吗？就是啊，都现在这个时候了，还在说大话。婉如找了你这个男朋友，真是倒了血霉了。怎么回事？账户里的钱不在卫青买的芯片股票里，居然在一只基建股里。芯片那只垃圾股呢？我刚才卖掉了，买了这只基建股。啊，基建股，这是地产行业的龙头股，可是地产行业已经是夕阳产业了。你买这种夕阳产业的垃圾股，肯定会亏死。什么？收破烂的，你到底想干什么？你居然拿着婉如的钱去买这种垃圾股，那谁不知道地产行业就是夕阳产业啊？大叔，你不会真的像他们说的一样买了一只垃圾股吧？对，这只股票呢，的确是地产夕阳股，但是你放心，它很快就会涨起来。你算什么东西？你个臭收破烂的啊！你说涨就涨啊！收破烂，我告诉你，以我的专业能力来分析，你买的这只垃圾股绝对不可能涨。就你，刚才那只芯片垃圾股，你还说会涨呢，结果呢？那是因为你动了我的股票账户。我是从国外回来的金融高材生，这股票能不能涨，我会不知道？就是，卫青的师傅可是华尔街股神谢长风，那可是除了世界首富周先生之外最厉害的操盘手，而且他还入职了蓝星资本，怎么可能搞错？入职蓝星资本，就凭他，怕是不够格哟。不收破烂的，你说什么？啊，我的水平会不行？你懂什么叫华尔街股神吗？你们老说那个什么股神，我认识，他天天想见我，我都懒得搭理他。老霍，你还真敢吹呀！你要是真认识华尔街股神，你会买这种垃圾股？所以说你水平不行嘛。这只基建股呢，未来的盈利预计会在上百亿，它的股票自然会在涨。切，笑话，谁不知道大夏国早就基建饱和了，还股价飙升？谁说大夏的基建饱和了？还有很大的提升空间嘛。大夏基建要是还有提升空间，哎，我当场把这店吃了。什么？大夏即将建设世界上最大的水电站，利好基建行业股票。你们快看，红了，股票真的涨了，而且涨得好快，像火箭一样。这怎么回事？
我账户里的1000万怎么变成了30个亿了？30亿，30亿！喂，谢先生，你有事儿吗？陈秘书，到底什么情况？周先生不是说好了隐退了吗？他不在我才赶来大夏股市的，怎么我一来他又重新出山了呢？特殊情况，周先生就出手这一次。他是只出手了一次，可我损失了好几十亿啊！陈秘书，你赶紧告诉我，周先生现在在哪里？我得去求见他。林叔叔，你没看错吧？1000万变成30亿，翻了300倍啊！300倍，这连我师父华尔街股神谢长风都做不到。这个收破烂的怎么可能啊？我反复看了好几遍，这确实是30个亿，没有看错呀。怎么可能？居然真的是30亿！这怎么可能？这个收破烂的怎么可能懂这些啊？难道这个收破烂的大叔真的懂股票？对啊，大叔，你怎么做到的？1000万居然变成了30亿，很难吗？再说了，这资金呀才涨了300倍，你们干嘛这么惊讶呀？你还吹是吧？资金翻300倍，就连我师父华尔街股神谢长风都做不到。你一个收破烂的，怎么可能啊？这说的也对呀，这卫星是华尔街股神的弟子，连他都做不到，你个收破烂的怎么可能做得到啊？收破烂的怎么可能懂这些啊？不是，收破烂的为什么不能懂股票啊？这又不是什么很复杂的东西，很简单嘛。你还装呢啊？你要是懂股票，我现在就把这电脑吃了。周先生，华尔街股神谢长风先生，他怎么来了？师傅，您怎么来了？周先生，收手吧。如果您想抢钱，您直接跟我说一声就行，没必要在股市里再羞辱我一次吧。这怎么回事啊？华尔街股神谢先生居然给这个收破烂的下跪！不是啊，难道这个收破烂的真的认识华尔街股神？师傅，您在说什么呢？他就是一收破烂的。哎，什么事他在股市里你就没得玩啊？你不是华尔街股神吗？卫青，你疯了！我跟周先生说话连大气都不敢出，你居然在这里大呼小叫！师傅，什么周先生啊？你今天怎么还敢胡言乱语？从今以后我没有你这种徒弟！哎，行，不用哭。是不是被套到那个芯片的股票里了？没错，你果然慧眼如炬。我说谢长风啊，我早就警告过你，你在外面怎么玩我不管，但是大夏的股市绝不许你进入。你怎么记吃不记打呀？周先生，这次我真的知道错了，我发誓，如果我谢长风以后再敢踏入大夏股市一次，就让我死无葬身之地。行吧，这次算给你个教训，一会儿我让陈秘书去给你解套，去吧。谢周先生，您宽宏大量，高抬贵手，接到后我必将厚礼备上，我就不打扰您了，告辞。周先生是吧？没想到你竟然认识华尔街股神，如此看来，你和我家小女宛如满般配的嘛！啊，爸，你说什么呢？哎，小陈，周先生，有个消息，您儿子的公司被人下套，资金出现了150亿的缺口，可能1小时内就会破产。给我儿子下套，我倒要看看谁这么大的胆子！哎，等等，大叔，你说周总被人下套了，你等我，我跟你一起去。好。这收破烂的怎么忽然就走了？还能是怎么回事？他就是一个收破烂的，怎么可能认识我师父谢长风啊？他肯定是怕继续待在这就露馅了，所以赶紧接个电话就走了。对，我们刚才差点就被这个收破烂的给骗了。他一个收破烂的，怎么可能会认识华尔街股神谢长风先生呀？那怎么办？宛如刚才已经跟那个老骗子出去了，他不会被他占便宜吧？哎，叔叔别担心，我现在就追上去，一定保护好婉啊！魏总，我们一起去，走。大叔，你说周总来这儿了，他来江山港的游轮上干嘛？
这艘游轮啊，是国际远洋商会的总部。我想啊，他来这儿是应该找这儿的会长孙楚的。哎，大叔，我好像看到周总了，他在那儿。我现在急需150亿用于周转，要求见国际远洋商会的孙楚会长，请您帮我通报一下好吗？行，那你在这里稍等。儿子，爸，您怎么来了？身为我的儿子被人做了局，我这个当爹的，我当然过来看一看了。周总，到底出什么事儿了？这件事情很麻烦，也很棘手，你们帮不了忙，就别在这里添乱了，快走吧。做生意嘛，有起有伏是很正常的。我听说了，不过是10几亿的小问题，不用担心，你解决不了，还有我呢。爸，我的问题涉及10几亿的资金，不是几十块的问题，您怎么解决啊？您就别给我添乱了好吗？这个臭小子，不过区10几亿的资金问题，你至于慌成这样吗？稳着点儿。哎呀，爸，您不懂。我跟大王口气还真不小啊，还只不过10几个亿，你一个收破烂的拿得出来1个亿吗？就在这儿装。是你，卫青。你们认识？就是他做局骗我。哎，饭可以乱吃，话不能乱讲啊。合同在这儿呢，白纸黑字写得清清楚楚。哎呀，是你自己听说蓝星资本在搞回收啊，从我这儿买了一批废旧设备啊，用轮船拉回国内，到江省港卖给蓝星资本。我哪儿骗你了？可是签合同之前你也没说，运货的轮船每次靠岸都要给港口支付高额的停靠费用。全世界这么多港口，我多少钱也禁不住这么花呀！哎呀，那是你的事儿，反正1个小时之内，你的货没能及时到江省港交付，你呀就会交几十亿的违约金。哎呀，你就等着破产吧！我这个当爹的还在这儿呢，你凭什么会说我儿子破产？凭什么？嘿，凭这个合同啊！哎，白纸黑字写的清清楚楚。老霍，你跟你儿子不会是不想认账吧？那倒不至于，做生意嘛，最讲究的就是诚信。既然签了合同，认。嘿嘿嘿，你这个老霍还挺有契约精神。可惜了，你儿子一破产，你这一辈子卖垃圾辛辛苦苦攒的钱也会被清算。只要我得到国际远洋商会的支持，拿资金用于停靠港口的费用支付，就不会破产。是啊，可这笔钱最少得150亿。哎，国际远洋商会跟你非亲非故，凭什么帮你呢？没关系，远洋商会不支持，支持，当爹的帮衬一下儿子也是合理的。你啊，你个收破烂的，怎么帮啊？就是，说到底还是一个捡垃圾的，不自量力。你别这样说，大叔，他也只不过想帮周总。宛如，这都什么时候了，你还帮他们说话？我不仅要帮他们说话，我还要帮周总，毕竟他一直对我这么好，我不能对此坐视不理。宛如，你什么意思啊？周总，这是我身上所有的资金了。大叔，周总，你们看能不能凑一凑，凑到你们需要的资金？行了，就你们那点钱是救不了周波的公司的。孙会长，哈哈，周波啊，好久不见啊！听说你遇到了一点问题。是的，孙会长，我需要150亿资金周转，希望得到商会的支持，事后我一定报答您。哦，要我支持你也不是不行，只是有一个条件。什么条件？如果我没看错的话，这位是林婉如小姐吧？听说你最近代言了蓝星资本，真可谓炙手可热。谢谢您的关注，周总是我的老板，您能不能帮帮他？当然可以，只要林小姐答应我一个条件。孙会长，您请说，什么条件？我最近投资了几部电影，你只要担任我这几部电影的女主角，只要你答应，就可以帮你，怎么样？
孙会长，你的合约太过分了，不仅要让我拍大尺度床戏，还要让我陪酒陪睡。怎么，你不愿意？孙主，你们远洋商会是依靠和蓝星资本的合作才有一席之地，你却仗着自己会长的权利，逼迫女艺人和你睡觉，不怕蓝星资本向你问责吗？你又是谁？嗨，孙会长，我来介绍一下，他呀叫周明瑞，就是周波他爸，是一个收破烂的。原来和蓝星资本周总同一个姓啊，只可惜同姓不同命。人家是高高在上的世界首富，而你就是个破烂佬。收破烂的就不能是100亿首富吗？周波是我儿子，他被人坑，我这次来就是给兜底的。就你一个收破烂的，还给你儿子兜底，真是笑话。收破烂的也不影响给我儿子兜底。老霍，我懒得跟你废话。林婉如，你到底同意不同意？孙楚，你就死了这条心吧。我是不可能拍这种低俗电影的，也不可能陪你睡觉。林婉如，你反应这么大干什么啊？你们这些所谓的明星，不都是靠脱衣服走红的吗？孙楚，我林婉如是不可能答应这些事情。林婉如，我实话告诉你，那些女明星就算脱光了躺在我面前，我都懒得看一眼。我给你机会，只看得起你。你在我面前装什么青春玉女呢？来，让我看看你的成色。干什么？周波，你还管不管你这个收破烂的老爸？你想不想让我帮你了啊？够了，孙楚，真是无耻，竟然这么对待我的下属。周波，请注意你的说话态度，你这是在求我，只要我不出手，你1个小时之内都会破产。破产又怎样？我周波绝不会用自己下属的清白来博取我的前程。放心吧，儿子，全世界任何一个公司都有可能会破产，只要有我在，你就绝对不会。就你个收破烂的，你凭什么救你儿子啊？我怎么就救不了我儿子？他不就是缺150亿的资金吗？给补上不就好了？我没听错吧？一个收破烂的，哪来的150亿？不会是做梦梦到的吧？爸，你哪来的150亿啊？您就别添乱了。区150亿而已，小事儿。喂，周先生，我已经解套了。为了感谢您高抬贵手，我准备了300亿大虾币作为谢礼。您看，我这就打过去。不用了，你直接打到我儿子的账户上，就这样。小波，查一下你的银行账号，会有笔钱汇进来。还在装呢，老霍！你以为150亿是15块啊？一个电话就能到账？谁说150亿了？是300亿。300亿？你真能装啊！别说300亿了，你今天要是拿出来1亿，我就叫你爷爷。银行卡到账300亿元。这300亿，爸，这是怎么回事啊？大叔，你怎么做到的？一个电话就到账300亿？怎么说，我也干了那么多年的生意，这点人脉资源还是有的。爸，我真没想到你有这样的人脉资源。有了这300个亿，我的货船足够支付停靠费用了。周波，你别高兴得太早。就算有这300亿，你该破产还得破产。你什么意思啊？什么意思？我已经下令，所有的港口、海峡、运河都禁止你的货船通行。你就是有钱都用不了。什么？你凭什么不让我的船通过这些航道？虽然这些航道都是蓝星资本的，但蓝星资本授权我们国际远洋商会管理。我是商会会长，我想不让你用就不让你用。周波，你的船过不了航道，1个小时之后，不对，现在只剩50分钟了。50分钟之后，你按时交不了货，你就得破产。对呀，周总的船必须要在50分钟内到达江省港交货。急什么？不就是他们不让我儿子的船过港口吗？还不急？说的你这个收破烂的好像有什么办法一样。当然了，我让全世界的港口打开绿色通道，到时候我儿子的船可以随便走。你一个收破烂的还开绿灯？秘书，打开大屏幕，让你这个老货看看他儿子的轮船在哪里。老霍来，那个绿色的呀，
就是你儿子的货船，而航道是红色的，代表不予通过。不通过耽误了交货时间，你儿子就得破产。我已经下令，全球所有港口、海峡、运河都对你的轮船禁止通行。老家伙，这可谓关关难过，我看你怎么办？全球港口不许我靠岸，海峡运河不许我通行，你这是禁止通航。孙楚，你真要把我往绝路上逼？没错。什么绝不绝路啊？我不说了吗？小事儿。陈秘书，马上打开全球所有的海峡、港口、运河的绿色通道，让我儿子的船通过。是，周先生。老霍，已经过去10分钟了，只剩40分钟了。别说全世界，只要你能让你儿子的轮船过第一个海峡——巴尔霍特海峡，我叫你爷爷都行。这可是你说的啊！老霍真能装。陈秘书，马上打开第一个巴尔霍特海峡。是，周先生。这怎么回事？把红色的航道变成绿色可通行了。什么？巴尔霍特航道可以通行了？快，全速前进！这怎么可能？他就是一个收破烂的而已，怎么可能一个电话就让他儿子的轮船渡过巴尔霍特海峡？爸，这到底什么情况？惊讶是吗？不就开了一个航口通道吗？大叔，这可是国际航道，你怎么做到的？现在还有20分钟，20多个航道，有一个航道过不去，你儿子就得破产。你要是真有本事，让所有的航道都开了。对啊，你要有本事，就把所有航道都打开。这有什么难的？陈秘书，立刻打开接下来所有航道，让我儿子的船畅通无阻。是，正在开通全球所有通道。什么？全球的航道居然都变成了绿色，这居然都可以通行了，这不可能啊！孙会长，这怎么回事？你这收破烂的怎么一个电话，这所有航道全变绿了？闭嘴！等我打电话问问情况。喂，到底是什么情况？什么？是蓝星资本打通了所有航道，让全球航行，都为周波的小公司让路。行啊，我知道了。我说是怎么回事呢？原来是巴结上了蓝星资本是吧？蓝星资本出手了，可是打电话的是大叔啊，为什么是蓝星资本？大叔，难不成蓝星资本听你的？当然了，他们不听我的，听谁的？哼，老霍，你真是吹牛不打草稿啊！蓝星资本会听你一个收破烂的？不管怎样，全球的航线都可以通行了，我的货船一定会在规定时间到达江省航线。哈哈，周波，别高兴得太早了。你的船过了这些海峡和港口，但最后一条运河你过不了，你的船就到不了江省港。全球的航道都已经打开了绿色通行通道，还有我儿子的船过不去的河。这最后一条运河是全球首富周先生的，没有他的命令，谁的船都过不去。哼，你儿子的船也过不去。不能通过这最后一条运河，就只能绕道而行。现在只剩下不到10分钟了，你儿子的货物肯定会延期，到时候你儿子的公司一样会破产。世界首富周先生的运河，这可怎么办啊？就算是蓝星资本，也没有办法叫动周先生啊。放心吧，这世上的江河湖海，关口狭隘，没有不听我的。听你的？这条运河是掌握在世界首富周先生手里的，凭什么听你的？那又怎么样？我说让他打开，他就得打开。哎呀，你个收破烂的，你真是疯了！哼，你竟然还妄想周先生的运河给你开绿色通道？不就是让最后一条运河打开绿色通道吗？可能吗？你别吹牛，开通运河了，你儿子的船现在连开到最后一条运河的入口都做不到，现在还在那堵着呢，只剩下8分钟了。 8分钟后，你儿子的船无法准时到达江省港，
无法按时交货，不光会破产，还会面临天价违约金。你们就等着破产吧。这么多船，把唯一一条运河出口都堵住了。周伯，你爹不是说给你兜底吗？让他兜啊！不就是堵着吗？我一句话，就让他们给你让出条船道。笑死了，老霍，你还真敢吹啊你！那些船可都是全球各国航运公司的，就连蓝星资本都没有办法命令。除非是世界首富周先生出手，你不要以为你一个收破烂的能命令他吧？命令他们，这不是很简单的事情吗？我再说一遍，老霍，除非世界首富周先生出手，才能命令这条运河开通，否则谁也开不通。那你就出手啊，陈秘书，1分钟之内让这条运河上所有的船只打开条道路，让我儿子的船优先通过。老霍，没完没了了是吧？还要装？现在只剩下5分钟，5分钟之后，你儿子的货船到达不了江城港，他就等着破产吧。我说过，只要有我在，我儿子绝对不会完蛋。那你让这些货船为你儿子让路啊！你要是能做到，我跪下给你儿子磕头叫爹都行。你说的，看好，3、2、1。周先生，航道已经贯通，您儿子的船马上就能靠岸，我马上过来，代表蓝星资本向您儿子道喜。好，先这样。这怎么回事？主播的船怎么会过来？这不可能，他儿子的船绝对过不了最后一条运河。怎么？过了这条运河就是江城港，他儿子的船过来，我们肯定能看得到。不一定先看到，游轮进港是要先鸣笛的。什么？船来了，我的船真来了！真的是周总的船，这下好了，周总的公司不会破产了。完了，这小子的船真的过来了，最后一条运河的航道真的为这个小子开了。完了，孙总，为什么完了？我们国际远洋商会为蓝星资本管理航道，而这最后一条运河是重中之重，没有世界首富周先生的命令，是绝对不能开的。完了，现在因为你这个老家伙，这条运河的航道竟然开了。我身为国际远洋商会的会长，肯定会被周先生问罪。保安，还愣着干什么？还不赶紧叫保安！老霍，都是因为你，害得我会被问罪。孙楚，你想干什么？老子想干什么就干什么。孙楚，你太过分了！小波，孙楚，我看你是真疯了，还敢动手！我动手怎么了？我不但要打他们，我还要打断你的手，让你这辈子捡破烂都捡不成，活活被饿死！保安，给我上！用手！对不起，周先生，我来迟了。陈秘书，你怎么对这个老霍如此恭敬啊？他就是个收破烂的。就是啊，陈秘书，他真的就是个收破烂的。瞎了狗眼的东西，他是当今首富周明瑞周先生。什么？大叔，你就是周先生？爸，你既然是世界首富周先生，我之前怎么不知道呀？谁规定的？这世界首富就不能收破烂啊？这么说，大叔，你真的是周先生，就是那个从来没有露过面、白手起家、拥有全球2/3财富的周先生？不可能啊！哼，我的爸爸是首富，这种只有在小说短剧里才有的剧情，这现实里怎么可能会出现这种事情？周先生，之前是我有眼无珠冲撞了您，我知道错了，您放过我吧。周先生，我早知道您的身份，打死我也不敢对您不恭敬啊！您大人有大量，就不要和我一般见识了。周先生，他们竟敢对您不敬，要怎么处置他们？
周先生，我们可没有对您不敬啊。对啊，我们什么也没干。胡说！周先生，这两个贱人刚才还骂您来着，他说您破烂佬。小姑娘嘛，嘴巴碎了点，也无伤大雅，我也不会跟你们计较。倒是你们两个，刚才可是实实在在的要伤害我儿子和婉如。周先生，对不起，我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你放过我吧。周先生，我不是不知道您的身份吗？孙楚，你现在的态度和刚才不太相似啊。刚才不是很嚣张吗？是啊，你们两个刚才不是很嚣张吗？要扒了我的衣服，还要废了大叔的双手，不是吗？什么？这两个人要打断周先生的胳膊？周先生，要不要我动用我们的律师团，把这两个人永久的关进管教所？周先生，对不起，您的律师团队是世界上最顶尖的律师团队，让他们告我，我就真的完了呀！我好不容易爬到商会会长的位置，历经千辛万苦，您大量又大量，饶过我这一次，我再也不敢了。你们两个现在知道吗？那刚刚打我儿子的时候呢？要扒婉如衣服的时候呢？怎么现在才知道害怕？你们两个借着权力和地位到处欺行霸市，没想到今天会遇到我爸这个比你们身份地位还高的人吧？行了，叫人往后查查，看看这个孙楚还有什么犯罪证据。是，你们好好四处搜查一下，看看这个孙楚还有什么罪证。是。这是我们找到的一些资料，应该是他们的犯罪证据。这么大一摞，这孙楚到底干了多少见不得人的勾当？他刚才对林婉如想做的事情，就很难看不出来。平日里这种事情他肯定没少做。不，这不是我的，这都不是我的。我愿意进治安局，我愿意接受惩罚。你们不要分开这些资料。孙楚，你紧张什么？这里面到底隐藏着你什么秘密啊？这种人渣的秘密，肯定都是什么见不得人的东西。就是，他刚才想侵犯婉如，那些动作那么娴熟，平常肯定祸害了不少人。就是这个孙楚，他不是个好人，我就是听了他的教唆，才会来坑害周总。都怪他！你胡说，当初都是你找我的。够了，别听他们瞎掰扯。小陈，好好看看这些犯罪资料够不够关他们一辈子。这个孙楚简直是太过分了，在他当上商会会长这段时间里，利用职务侵犯了10几个艺人，并且都拍了大尺度照片。孙楚，你真是丧尽天良！你为了你的一己私欲，侵犯了10几个艺人，你还是人吗？10几个，这种人罪大恶极，我以前只在电视剧里见过，没想到现实里也有这种不要脸的人渣。刚才他还想对婉如下手呢，幸好有周先生在，要不然婉如落在他手里，还不知道要受多少罪。就是，孙楚啊孙楚，平常人也就1、2个了，最多也就几个，你倒好，居然潜规则10几个女艺人，为了自己的私欲，你害了那么多艺人，有意思吗？周总，我好像知道他为什么这样做了。根据资料显示，他以前在会所当过男模。什么？他好歹也是个会长啊，怎么可能当过男模呢？这个孙楚位高权重，以前居然当过男模，这不可能吧？也不是不可能，他现在这么光鲜亮丽，谁知道他之前干过什么？男模怎么了？小孩家家的，不该问的别问。小陈，这资料准确吗？不要查了，我是做过男模，10年前，我还是一穷二白的穷小子，为了钱，我做过男模。所以，你之所以疯狂的想要女艺人陪睡，是因为你当初在会所里受到的屈辱，现在又强加到女艺人身上。是，我就看不惯他们高高在上的样子，我看到他们受屈辱，我就很开心，我内心很幸福，我就想，他们也有今天。可是根据我刚刚得到的资料，你根本就无法报复他们。
求求你，不要说了，求求你不要说了。你敢做这些事，还不让人说？小陈，这是什么意思啊？是啊，陈秘书，你刚才说他无法报复女艺人，可他之前不是已经侵犯了10几个艺人吗？因为他当男模的最后1年里出了一场车祸，那项功能丧失。啊？什么？他没有那项功能？不可能吧？那他为什么还那么执着，非要侵犯女艺人呢？他只是纯粹的在折磨这些女艺人，纯粹的在发泄而已。好了，赶紧把他2个送进治安所去。这哪儿跟哪儿，真是。等一下啊！我没做过这件事情，别抓我呀！一起带走。周先生，对不起，我错了。行了，这点事也解决了，辛苦你了，小陈。周先生，我在来的时候顺带带了一份我们公司的年度收支报表，请您过目。如果您看一下没什么问题的话，请您签字。爸，您公司的收入报表我能看看吗？您可是世界首富，1年能赚多少钱啊？大叔，我也想看，可以吗？世界首富周先生据说掌握了全球2/3的资金，这1年营业额不得上万亿呀！上万亿，这么多，真的吗？这有什么不能看的？那我给你们念念。今年的利润是132.28万亿。什么？爸，公司1年收入100多万亿，怎么可能啊？100万亿！我的天哪！怪不得之前大叔你投资炒股赚了30个亿，说是小钱，你1年营收入竟然能达到100万亿！难怪您之前说我开盛世娱乐是小孩过家家，当时我还觉得您在吹牛，现在再想，您真的很厉害。个十百千万10万百万千万亿10亿100亿1000亿万亿10万亿100万亿，天哪，这么多钱，光是数数我的手指头都不够用了。这还是大叔1年的营业收入，每1年大叔都有这么多钱。大叔，您花得完吗？我说小陈啊，这怎么回事啊？今年收入怎么这么少啊？大叔，都100万亿了，你还觉得少？不愧是世界首富，每年有100万亿的收入，居然还觉得少。对不起，周先生。行了，今年呢加把劲儿，好好努力，突破150万亿营业收入，听到了吗？好的。爸，您公司1年收入100多万亿，还不满足啊？是啊，大叔，这100多万亿都够把大半个大厦买下来了。已经是我的了。什么？已经是您的了？10年前呢，大厦2/3的土地房产就已经是我的了。大叔，你是说10年前你就拥有大厦2/3的土地和房产了？周先生，没想到10年前您就已经这么成功了。我听说您当初是白手起家，您能不能告诉我们，当年是怎么挣到第1桶金的？是啊，爸，您当初是怎么白手起家的呀？其实吧，当年我也就是收破烂的，还在这装呢。丽娜，你不是被送进治安局了吗？怎么出来了？当然是凭我认的干爹啊！你不会以为我只有刘成一个干爹吧？什么？你还真是有才啊！就可惜这能耐啊，没用到正道上。宛如，这位小姐是？之前大叔不是把蓝星资本的代言资格给我了吗？结果他认了副总刘成为干爹，爬上了他的床，把我蓝星资本代言人的资格给抢了。蓝星资本副总刘成，那后来呢？后来，大叔当然帮我把代言人资格给抢回来了。别吹牛了，这个收破烂的靠着和世界首富周先生长得像，把陈秘书给骗了。实际上，他根本就不是世界首富周先生。你说我爸不是就不是啊？当然不是，世界首富周先生是何等尊贵的存在，掌握世界2/3的财产，怎么可能去收破烂？首富为什么不能收破烂啊？
再说了，这收破烂可是未来20年的蓝海啊！我们自己做商业布局有问题吗？别搞笑了，收破烂算是蓝海？老帮菜，老娘今天过来可不是跟你扯淡的。林婉如，我劝你最好乖乖把蓝星资本代言人资格交给我，否则别怪我不客气。现在全世界都在报道我和大叔的合照，就是蓝星资本代言人和蓝星资本总裁的合照，我还怎么交出来啊？林婉如，你不会真把你弄出来那些假新闻当真了吧？假新闻？那陈秘书呢？他可是亲手把你送进治安局的。陈秘书当然是真的，不过当初就是被你这个老东西给骗了，才把代言人资格给他。你叫丽娜是吧？陈秘书刚才还在这里，根本就没有被骗。我爸就是周先生。就是啊，我们刚才可都看见了。虽然不可置信，但这位大叔的确就是世界首富周先生。你们都是一伙的，觉得你们说的话我会信吗？你信不信？我真的就是周明瑞。行了，我不想跟你们废话了。林婉如，你现在就跟我去蓝星资本，老老实实把代言人的资格交给我，否则别怪我不客气。不是我说，你们怎么总喜欢用暴力来达到目的呢？因为暴力是实现目的最有效的手段，特别是对付你这种擅长欺骗的老东西。你可别动手啊！这位大叔可是世界首富周先生，你要是动手，先考虑一下后果。就是，你要是敢对大叔动手，你就完蛋了。我说丽娜，既然你这么想成为蓝星资本代言人呢，为什么不去努力提高自己的专业素质？提升专业素质？那玩意儿有什么用啊？怎么没用啊？宛如当初就是靠着自己的专业素质，从众多明星中脱颖而出，才成为蓝星资本的代言人。收破烂的，你还教育起我来了？说的好像你知道他当初是怎么被蓝星资本选上的一样。我当然知道，宛如就是靠着自己的能力，从众多人中脱颖而出，所以我才定了他。你，老东西，你演戏演的自己都信了吧？不是，我爸1年的收入就是上百万亿，需要给你演戏？你以为你是谁啊？大叔可是世界首富，他需要演戏吗？上百万亿，真是没有最敢吹，只有更敢吹啊！这种天文数字你也吹得出来？哼！100万亿而已，也叫天文数字？这不过就是我公司1年正常收入。行了行了，我不想跟你这个收破烂的在这里掰扯。林婉如，我最后再问你一遍，蓝星代言人的资格你到底交不交？好，只要你不为难大叔，我就交给你。不为难他？不可能，我当然要为难他。为什么？我都答应你了。如果我不把他押到陈秘书面前，让他和陈秘书当面解释清楚他是假冒的周先生，我怎么拿回我代言资格？行，你不就是觉得我骗了陈秘书？那好，我现在打电话叫他来跟你当面对质，总行了吧？你给陈秘书打电话？老东西，你演戏演的还真好呀！好啊，我就看着你怎么把陈秘书叫过来。陈秘书刚刚才走，大叔一个电话就能把他叫回来。你们以为陈秘书是谁啊？他可是世界首富周先生的秘书，是你们这些人一个电话能叫过来的？也对，不用再叫他了，时间差不多，他应该快到了。行了，我的耐心已经耗尽了。上，把他们2个给我抓起来，送到蓝星资本陈秘书面前。等等，丽娜，你不就想把我带到蓝星资本去吗？那好，我跟你去就是了。不，我就是要把你们绑起来，押送到蓝星资本。万一你们中途跑了，我上哪找你们去啊？真没这个必要，去蓝星资本，我是绝对不会跑。别废话了，给我动手！住手！陈秘书，您真的来了？没想到你居然从治安所里跑出来，还敢对周先生不利！陈秘书，你别被这个老东西给骗了，他怎么可能是周先生呢？他只是个收破烂的。我18岁就跟着周先生，他我还认不出来吗？需要你在这里提醒？把他给我压下去！不可能，陈秘书，你一定是弄错了，他
他怎么可能是世界首富？世界首富怎么可能去收垃圾？怎么可能？你为什么非得认为收破烂的就不能是世界首富？放开我！因为世界首富是世界上最尊贵的人，他一定是光芒万丈、穿金戴银、前呼后拥，走到哪里都有无数人为他开道，绝不会是你这个样子。这你就错了，大叔根本不是这样的人。虽然他很有钱，但我看得出来，他根本不在意这些。不介意？怎么可能？周先生的境界当然不是你能理解的。周先生，您没事吧？他要怎么处置？我能有什么事儿？至于他，丽娜，我真的很奇怪，为什么这只是一个蓝星资本的代言人而已，就要拼了命的得到他？是啊，就是一个代言人资格而已，又不能当饭吃。难不成没了代言人资格，你就会死吗？林婉如，你们这种人根本理解不了我。理解你？从小时候开始，所有人都只会围绕在你这种光芒万丈的人身边，根本没有人在意我。没有谁一开始就是光芒万丈。丽娜，你既然这么喜欢被人注视的感觉，为什么不学着让自己变得光芒万丈，反而到处认干爹，去抢别人的东西？你怎么知道我没有努力？你知道我为了成为女明星付出了多少代价吗？你们根本不知道。为了变美，我去国外整形塑形，回来以后，我以为我脚踏实地就能闯出一片天。本来就可以脚踏实地啊。不是的，上天根本就不公平。有的人随随便便就能红，站在那里就光芒万丈，而我呢？手术出现了后遗症，现在的我站在那里，别说光芒万丈，别人不投来鄙夷的目光都是万幸。为什么这么不公平？所以你就化妆掩盖了自己脸上这块东西，然后四处认干爹，爬上他们的床，给自己捞取资源。这一切都是为了自己能成为明星。没错，我就是要成为女明星，我就是要成为万众瞩目的人。这就是我为什么要拿下蓝星资本代言人的理由。只要我能拿下蓝星资本代言人，我就能红透半边天，我就能成为万众瞩目的明星。本来都已经快成功了，都是因为你毁了这一切。你们放开我！行了，把他送到治安所去吧。周先生，这次我会注意，把他送进女子治安局，不会再让他溜出来。是我爸电话。喂，李婉如，你能听到吗？千万别回来，你千万别回来呀！出什么事情了，爸？李婉如，你别管我，千万别回来！妈，老东西，给我老实点儿！李婉如，你爸现在在我手上，识相的，你现在就立马回家，否则你爹的命可就不保了。你是刘成，你不是在治安局吗？当然是我的宝贝干女儿丽娜的功劳了。没想到她的干爹居然不止我一个，能把我也放出来。你是被丽娜放出来的。少废话，赶紧回来，5分钟之内我要见到你，否则就等着给你爹收尸吧。怎么了，婉如？大叔，不好了，那个刘成和丽娜一起被放出来了，现在在我家，把我爸绑架了，要我10分钟之内必须回家。我不跟你说了，我先回家一趟。婉如，刘成怎么被放出来了？对不起，周先生，是我办事不力。行了，先别说这些，马上给我组织专业人手，务必要保证婉如自己的安全，听到了吗？请您放心，我马上召集全球最精锐的安保人员，一定不会让林婉如小姐的父亲有任何问题。爸，老实点儿！刘成，你到底想干什么？干什么？林婉如，如果我没有看错的话，你和这位周明瑞周先生的关系应该不错吧？是又怎么样？刘成，你明知道我是周明瑞，竟然还敢绑架婉如的父亲，不得不说你胆子是真大。
你叫刘成是吧？听说你以前还是蓝星资本的副总，怎么会这么不理智呢？周明瑞，你是世界首富，但那又能怎样？你女朋友的父亲现在在我手上，现在要么乖乖答应我一个条件，要么我就让他的脑袋开花。你跟丽娜还真是同一种人，都觉得用暴力就可以达到自己的目的。少废话，我就问你，愿不愿意答应我一个条件？不愿意就动手。反正我能当上蓝星资本的副总，当够本了。爸，说吧，什么条件？周明瑞，你白手起家，创造了世界上最大的商业帝国，拥有全球2/3的财产，对吗？没错。你到底想让我爸答应你什么条件？别着急啊。世人都说你周明瑞最讲究商业信誉，一旦签订了合同，就算是把枪顶在了你的脑袋上，你也一定会遵守合约。把这份合同签了，我就放你的父亲。什么？刘成，你居然要求我爸将一半的财产都无偿赠与给你？什么？你居然要周先生把一半的财富无偿赠送给你？你也太贪心了吧！是啊，刘成，我弟1年的收入就有上百万亿，这么多年日积月累下来，那是多么庞大的一笔财富！你居然直接就想要走一半？不愧是世界首富，1年的收入就有上百万亿。周明瑞，给句痛快话，这合同你签还是不签？我求求你，你别伤害我爸！我求求你！签！大叔，你想好了，这可是你一半的财富啊！无论如何，我都会想办法赚回来，还给你的。不用了，不管钱还是权，都是身外之物。我们可以为了美好的生活去争取，但是不能本末倒置，人才是最重要的。真是站着说话不腰疼。你是世界首富，这些钱和权你当然不在乎，可是你根本就不懂那些没有钱没有权的人到底有多么悲哀。是吗？像你这么说的话，那些每个月只有3、4千块的老百姓，干脆就别活了呗，他们还不是一样活得好好的？刘成了，我看你也经历过一些事情，我劝你别把自己经历的苦难都加到钱和权上。你跟我说，我之前遭受过的不是钱和权带来的，那是因为你根本就不知道我之前遭受过什么。刘成，或许你之前遭遇过一些苦难，但无论如何，这些都不能成为你随意伤害别人的理由。你现在在这里指责我，那我小时候受欺负的时候，你为什么不去指责那些欺负我的人？我爸花了10几年盖的楼房，被村里恶霸推倒的时候，你为什么不去指责那些恶霸？为什么？你说呀！行了，不想跟你们废话。周明瑞，签合同。周明瑞，签合同。等等。好，我签。等等，把合同给我扔上来。干什么？放开我！干什么？放开我！周先生，是我办事不力，让他跑了出来。
行了，人没事就好。爸，你没事吧？啊，没事了，女儿。我以为啊，再也见不到你了。刚刚啊，我正在厨房准备做饭，他就直接就冲进来了，然后我就被绑架了。谢谢你，周先生。还好你救了我。您不用客气，您是婉如的父亲，我当然要救。周先生，这个流程还有这份合同，您要怎么处置？小陈，我给公司定的第一原则是什么？原则一：商业往来务必诚实守信。只要是我签订的合同，必须执行，包括这份。周明瑞，你别装了，我现在已经束手就擒，你怎么还可能遵守和我签订的合约？怎么就不可能呢？爸，您真要把自己的财富分给他一半啊？大叔，这是刘成以胁迫的方式逼你签的，这个合同是无效的，你可以不遵守。谁说我要把财富分他一半的？那你刚才不是说遵守合同吗？不管怎么样，只要是我签订的合同，都必须执行。但是他在准备这份合同的时候，被人坑了，里面全是对他不利的条件。什么？你说我给你的合同有问题？不可能，你肯定是在忽悠我是吧？是啊，大叔，这个合同是他自己准备的，怎么可能有问题？就是啊，爸，合同是刘成自己准备的，怎么会有问题啊？哪有自己坑自己的？周先生，是不是您记错了？我怎么可能搞错呢？这种合同我只要看一眼就能发现里面的问题，不信啊，你们自己看。还真有问题。刘成，你之前好歹也是蓝星资本的副总，怎么连一个合同的问题都看不出来啊？不会吧，真有问题？来，我看看。啊，这么明显的问题，刘成，你居然都没有看出来？其实这并不奇怪，根据我们的调查得到的资料，这个流程只有小学毕业，可能他根本就不认识里面的英文单词。刘成是之前蓝星资本副总，怎么可能只有小学学历？陈秘书，是不是搞错了？小波，这你就不知道了。小陈跟了我那么多年，这方面他从来没出过问题。不愧是世界首富的秘书，我的资料应该都被你查出来了，是吧？没错，我确实只有小学学历。那这就解释得通了，他只有小学学历，所以合同里面英文单词他不认识，所以这个合同才会漏洞百出。可是如果刘成只有小学学历，那他又是怎么能当上蓝星的副总呢？刘成，我也很好奇，你只有小学的文凭，是怎么通过层层的筛选的，做到蓝星的副总裁？刘成，蓝星资本是大叔注资1000亿的公司，你一个小学学历，之前是怎么做到蓝星资本副总的？你是怎么做到的？是啊，刘成，我爸的公司能进来的，要么就是海外名牌大学归来的，要么就是国内顶级院校毕业的。你一个小学学历的是怎么混进来的？这个就很奇怪了，他不仅一个人混进了公司，而且居然还当上了公司的副总裁。刘成，你是自己说还是我帮你说？你都知道了，还用得着我说？怎么，你们把我抓起来，挖出我的秘密，想让我跟脱光衣服一样，在你们面前无所遁形吗？刘成，即使你不愿意说，我想真正的聪明人也都猜得出来。先生，您肯定已经想到了。如果我没猜错的话，你根本不是刘成，对吧？如果我没猜错的话，你根本不是刘成。他不是刘成。爸，这到底怎么回事呀？是啊，大叔，我之前在蓝星资本代言人的揭幕仪式上见到的也是他呀，而且他还凭借自己的身份，把我的代言资格给那个丽娜呢。有没有一种可能，那个时候刘成已经不是刘成？周先生，您这话是什么意思啊？哦，我知道了，大叔，你的意思是说，之前我在蓝星资本揭幕仪式上见到的刘成就已经是假的了，而真正的刘成下落不明。这就能解释了蓝星资本的副总竟然公开的为非作歹。小陈，你已经查到了他的真实身份了吧？他叫什么？
不用问他了。既然你已经猜出来了，那我告诉你也无所谓。我的真实名字确实不叫刘成，我叫刘芳。我也是才知道，我有个双胞胎兄弟叫刘成，而且即将出任蓝星资本副总裁。而且你发现这个刘成跟你长得一模一样，于是你就起了歹毒的心思，把他杀了，然后人不知鬼不觉的取而代之，对吗？没错。你竟然为了一个副总裁的位置，把自己异母同胞的兄弟给杀了，你未免太歹毒了吧？就是，你们就算从小没有一起长大，但他也是你的兄弟啊，你怎么能对他下毒手？明明都是一个妈生的，可自从我爸妈离婚之后，我跟着我爸成了个农民，他却跟着我妈读名牌大学当总裁，凭什么？就因为这个，你就杀了你的兄弟？是啊，这也不是他的错呀。啊，你自己没有读上名牌大学，你自己有没有原因？你父亲有没有原因？这跟你兄弟有什么关系呢？可为什么跟着我爸的偏偏是我，不是他呢？人啊，是有劣根性的。你怎么就肯定，如果你跟了你母亲，就一定会比你哥哥刘成做得好？你们根本就不知道。不知道什么？在农村，我爸性格老实，经常被别人欺负，连带着也欺负我，没有书读。他要是跟了我爸，也会跟我一样是一个文盲。所以你从小被别人欺负，长大了就想成为那种欺负别人的人。没错，自从那些恶霸推翻了我爸花15年盖起来房子的那一刻起，我就知道这辈子我一定要成为一个有权有势的人。所以你获得权力的方法就是杀了自己兄弟，顶替他的位置，再利用他奋斗多年的职位来为非作歹，是吗？有了权力，我不能为所欲为，做自己想做的，那我不白拥有了吗？刘成啊，不，刘芳，你真的是无药可救。我用得着你救吗？我唯一做错的就是小看了你。我万万没想到，你一个收破烂的，居然会是我的顶头上司，世界首富周明瑞。大叔，你不要再和这种人说了，你说的再多，他也不理解。他这种人就是那种仗势欺人、横行霸道的人。爸，林婉如说的没错，和这种人没有必要多说，直接送去治安局关起来就行了。别在这假惺惺了，成王败寇。既然被你们抓起来，随便你们怎么处置。就你，刘成啊，不对，刘芳，你算什么败寇？你顶多算是一个绑架犯，别再给自己脸上贴金了。哼，一个为非作歹的人，装什么硬气？行了，把他送到治安所，在那儿会有人教他做人的道理。那属下先告辞了。记住，今年要努把力，营业额实在太少了。爸，您每年100多万亿的收入还嫌少啊？是啊，大叔，一年100多万亿的营收还少吗？还不少吗？你们啊，只看到我的收入，却没看到我的支出。什么支出啊？现如今世界经济形势动荡，却一直没有发生大规模的经济萧条。你们以为是谁在出力？是我爸。当然，要不是周先生以一己之力提供了超过20亿个岗位，养活了20亿个家庭，整个世界早就陷入经济危机中了。我的天哪！全世界有超过20亿人都在为周先生工作呀！不止，小陈说的是全职，如果算上兼职的话，全世界差不多2/3的人都瘦得下去。我勒个乖乖！不愧是世界首富呀！这全世界每3个人里面就有2个在为周先生工作呀！您可别以为这是什么好事，周先生每个月发出去的工资打底就是20万个亿啊！20万个亿，那大叔一年100多万亿的营收，也就只够发5个月的工资啊！没错，
100万亿，你只能勉强支撑5个月。那要这样说来，这100万亿的确不算多呀。1个月就要发20万亿的工资啊！100多万亿只够发5个月的，剩下的你拿什么发呀？不会是您的存款吧？用存款？那再多的存款也经不住这样用啊！当然不是存款。小陈，你跟他们解释一下。周先生啊，拥有无与伦比的商业头脑，他每年能从各种投资市场中赚到200多万亿，用来给下属发工资。大叔，你这也太厉害了，不愧是世界首富。除了平时的营收之外，还能靠投资赚200多万亿。我的天哪！我以前一直以为100多万亿已经是周先生的全部收入了，看来呀，是我肤浅了。没想到周先生靠投资还能赚这么多呀！这就是我爸的层次吗？之前我的公司每个月有1亿的收入，我就觉得我很厉害了，和我爹比起来，连个毛都比不上。行了，你去忙吧。是，请您戴上这个耳机，它可以实时监控您的安全。就这小东西可以实时监测我的安全？是的，它在检测到您遇到危险之后就会通知我们，这样我们就能及时赶到，避免您受到伤害。那行吧，我戴上。那属下先告辞了。等会儿，您还有什么吩咐？把小博一起带过去，让他熟悉下公司的业务。小博，我以前没有告诉你我的身份，是怕你成为一个二世祖。爸，您瞒我瞒得真苦啊！早知道您是世界首富，我还开什么娱乐公司啊？还去国外进旧设备拿出来卖。就是啊，大叔，你可把周总瞒得好苦。他这折腾这么几年，挣的1年的收入还没有你1天，不对，1个小时赚的多呢。那个，现在跟他说也不迟嘛。小陈可是我的心腹，你呀跟他好好学一学，要是学不好，我这份家业啊可不会轻易交给你。您放心吧，爸，我一定会好好努力的。去吧。那属下先告辞了。大叔，我真没有想到，你这肩上的担子可够重啊！这全世界这么多人，要靠你一个人吃饭呢，那你应该很累吧？还行吧，其实对于我来说也不是那么难。大叔，你这1年赚200多万亿还不难吗？你让我们这普通人情何以堪啊！我们这折腾这么几年，辛辛苦苦赚这么多年的钱，还没有你1个小时赚的多呢。是啊，周先生，您这1天的收入就顶我们普通人1辈子呀！要不说您怎么是世界首富呢？行了，既然伯父没什么事了，那我就先走了，那边还得收破烂呢。先别着急嘛。怎么了，伯父？还有什么事吗？是这样的，之前呢，我不太了解你的身份，对你呢有所冒犯，希望您呢不要介意。哎呀，无妨，我也没放在心上。我知道您大人有大量，不会放在心上，但是我这心里面着实有些过意不去。这样，今天我亲自下厨，准备一场晚宴，您一定要留下来尝尝我的手艺。不至于，您是婉如的父亲，真不用这样。哎呀，大叔，你不知道我爸的手艺可好了，尝过的人都赞不绝口。你就留下来吃个晚饭再走呗。是啊，周先生，婉如说的没错，我这人呢平时很少下厨，但是只要尝过我饭菜的人，没有人不竖大拇指的。你就留下来尝一尝吧。伯父，真的。哎呀，大叔。那行，那我就尝尝伯父的手艺。好嘞，我这就去准备。婉如，你先好好的招待周先生啊。好。大叔，你先坐着休息休息，我去给你倒杯水来。怎么了？婉如，婉如！
怎么回事？婉如怎么会被一个芭比娃娃吓晕啊？我也不知道。婉如小的时候很喜欢芭比娃娃，可自打18岁以后，她就特害怕芭比娃娃。怎么会这样？平时如果娃娃离得远还好，如果突然看见一个芭比娃娃离得又很近，她就会被吓晕。那她这种情况需要送医院吗？啊，不用，一般情况下睡一会儿就好了。睡一会儿就没事了？对，以前都是让她睡一会儿，她就会醒了。不行，我还是把她送医院吧，顺便查一查，看看具体什么情况。不瞒你说，以前啊，我带婉如也去医院看过，但是什么都没有检查出来。可能是他们设备不够先进，我的医院是全球最先进的，我带她去那。婉如，醒了，来，慢点。大叔，谢谢你送我到医院。不用客气，但我很好奇啊，我这家医院是全球最顶尖的医院，居然还是查不出你到底得了什么病。其实我应该没得什么病。那你怎么会看到娃娃就会被吓晕呢？因为一件事情，我患上了芭比娃娃恐惧症。婉如，自打你18岁之后，你就开始害怕娃娃，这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啊？为什么会这么害怕娃娃？不妨说出来，说不定我们大家可以帮你一起想想办法。其实我以前也很喜欢芭比娃娃的。这个我知道啊，咱家之前有各种款式的娃娃，加起来有将近20个款式吧。可自打你18岁之后，这一个芭比娃娃也看不到了。那些娃娃都被扔了。扔了？谁扔的？婉如，你说出来，爸爸给你做主。我自己。自己？你为什么要扔掉那些芭比娃娃呀？是不是发生什么事了？是的，这件事情已经在我心里埋了很久了，我一直没有说，也不敢说。但是我越不敢说，我的娃娃恐惧症就越严重。我想，我是时候说出来了。婉如，你说的这个事儿是不是和18岁那年发生的那件事儿有关呢？是。那个时候，我和爸爸才从国外旅游回来。妈！哎呦嘿！妈，我们回来了。哎，你说你妈，这人你说明知道咱们今天回来，也不提前准备晚饭，饿死我了。这样，我先做饭，婉如，你把行李拿上去，顺便叫你妈起来。好的吧。妈，你今天怎么睡这么早啊？我进来了啊。怎么了，婉如？没事吧？我突然看到个芭比娃娃，把我吓死了。大惊小怪的，我还以为出什么事了呢。你快叫你妈起来，我已经开始做饭了啊。好。什么味道啊？我妈妈知道我喜欢芭比娃娃，她为了清理上面的灰尘，去打扫卫生，头不小心磕到了桌角，失血过多，去世了。是我害死了我妈妈。原来是这样啊，难怪你每次看到芭比娃娃会被吓晕，因为每次看到都会让你想起母亲去世的场面。唉，任谁遇到这种事儿都会留下心理阴影。闺女，这事儿都算过去了啊。对，事情毕竟过去了，不是吗？哟，这不是收破烂的老货，
还有蓝星资本代言人林婉如小姐吗？哎呀，真是冤家路窄啊！张怀远，林婉如，看来你还是没有把我这个之前的上司忘掉嘛。小子，我记得我儿子说过，你不要再出现在他面前。你怎么还敢来啊？你儿子周波在这儿吗？啊？哎，不在呀，就你这个收破烂的，还有一个大美女。兄弟们，咱们有福了！想干什么？我们想干嘛？你一个收破烂的，看着老老实实的，没想到艳福还不浅嘛，身边跟着大美女。哎呀，这不刚好，咱们兄弟乐呵乐呵吗？张怀远，我警告你，你别乱来！你知道大叔是谁吗？你小心被抓起来！就是，你知道他是谁吗？你敢乱来，小心自己吃不了兜着走！呦，我好怕呀！还把我抓起来，吃不了兜着走。看谁呀？他不就是周波的爹吗？还能是谁？难道世界首富啊？看来今天是故意来找茬的呀。怎么，上次被我儿子教训还不够，非逼我亲手教训你不成？教训我？别以为老子不知道，你儿子周波的公司被国际远洋的商会会长孙楚针对了，现在都要破产了。你以为他还能帮得了你吗？啊！张怀远，周总的公司并没有破产，倒是那个孙楚已经被治安局抓起来了。难不成你想落得和他一个下场吗？切，笑话！国际远洋商会那可是跟蓝星资本合作的大商会，孙楚更是商会会长，他会被关进治安局？你觉得我会信吗？啊？信不信，孙楚都已经被关进去了。听我句劝，你要是再像孙楚那样为非作歹，那治安局也是你最后的归宿。就是，你居然敢在周先生面前如此嚣张！张怀远，你是不是活腻了？活腻了，你可以找条河跳进去啊！哼，有周先生在，你以为你能吓得了谁呀？你们现在是不是搞不清楚现在的形势啊？啊！你们被我们包围了，你们现在就是砧板上的肉，我们想怎么吃就怎么吃，还敢嘴硬，找死吗？啊！张怀远，你怎么还不明白啊？找死的人是你！张怀远，我真的很好奇，像你这种人是不是不欺负别人就不会好好过日子？哼，收破烂的，我告诉你，人生在这个世界上，要么欺负别人，要么被别人欺负。我张怀远就是要做那个欺负别人的人，所以呢，不欺负你，我还真的过不下去。那你凭什么认为你有资格欺负我？就是张怀远，你这么肆无忌惮，你就不怕惹到你惹不起的人？笑话！你之前是仗着你儿子是我顶头上司，帮他出头，现在他自身难保了，你还有什么本事啊？我凭什么欺负不了你啊？张怀远，如果你胆敢对周先生动手，我劝你还是要考虑清楚，年纪轻轻的，何必自毁前程呢？啊！周先生，你们叫一个收破烂的先生？怎么，收破烂就不配被称为先生吗？你也配？要是大叔也不配，那这个世界上就没有人配了。就他一个收破烂的，你们两个脑子是不是不太好使啊？对一个收破烂的毕恭毕敬。张怀远，你知道他是谁吗？你敢对他如此不敬？对他不敬怎么了？老子今天不光要对他不敬，还要大不敬。你想干什么？干什么？你马上就知道了。
婉如，婉如，婉如，伯父，婉如，醒醒，快醒醒！大叔，我们这是被张怀远绑架了，怎么办啊？不用担心，我通过耳机已经联系陈秘书了，他现在通过卫星在定位我的位置，估计只要10分钟，援兵就能到达。救援快到了吗？张怀远这个王八蛋，他居然敢把周先生你都绑架了，他真是活得不耐烦了。真没想到，这小小的一个江省，居然有这么多亡命之徒。张怀远、丽娜、刘成，全都是亡命之徒。大叔，你以前也经常这样微服出来吗？是啊，周先生，你身为世界首富，为什么身边没有跟着保镖啊？难道对自己的安全从来不担心？我看那些大人物，那身边都跟着保镖呢呀。你们知道古代的皇帝吗？啊，当然知道。大叔，你想说什么？皇帝总说整个天下都是他们的，但他们吃饭睡觉一直在皇宫里，从不出去，所以他们对外界的事知之甚少。的确，就是因为他们对外面的事情知之甚少，所以他们制定的政策和真实的情况完全不符，这才导致了整个国家慢慢的衰落。大叔，你的意思是说，你现在的情况就类似于古代的皇帝，但是你不想待在深宫里，想出来了解一下情况？没错，我虽然是个生意人，但身边就像古代的皇帝一样，有很多的大臣，他们给我意见，各种报表，但这些真的都是真实的吗？可能您身边有奸臣，虚报消息，欺上瞒下。所以我才亲自命令一线去体验调查真实的市场。可是大叔，你身边为什么不多安排几个保镖呢？这样也不会像现在这么容易出事儿了呀。是啊，周先生如果这次带着保镖，那张怀远根本就不会得逞了。我以前送外卖的时候的确带过，但是这次收破烂儿，我总觉得怪怪的。什么？周先生，你以前还送过外卖？不止送外卖，代驾、保安、杀猪、卖菜我都干过。身为世界首富，您居然干过这么多体力活？你不去体验各种人生，怎么知道真正的市场呢？世界首富也不容易啊。婉如啊，其实只要活着，你就得体验到各种辛苦。相对于工作上的辛苦来说，这些真的不算什么。聊什么呢？这么开心，我的肉票们！我说，你们胆子倒是挺大的嘛，都被绑成这样了，还有心情聊天啊？聊的还是什么世界首富？你们该不会告诉我，你们认识世界首富吧？认不认识又怎么样？哼，就你一个收破烂的，也认识世界首富啊？我就不明白了，收破烂怎么了？这是将来非常大的一片蓝海，你们怎么就看不起收破烂了？蓝海这么商业的用词，也是你一个收破烂配用的。少废话，立刻马上给你儿子打电话，让他准备5个亿现金，放在我定制的地方，否则别怪我让你吃苦头了。张怀远，我劝你现在收手，也许只有3、5年你就可以出来了，千万别把自己路走死了。张怀远，大叔是为你好，你现在收手还为时未晚，可是等10分钟之后，你恐怕会后悔莫及。后悔？后悔莫及？我为什么要后悔？你们难道以为作为一个成年人，我不知道这样做的后果吗？既然做了，我就不会后悔。所以你明知道是错的，却还要去做，只是单纯的为了钱，对吗？那不然呢？不为了钱，难道就为了单纯报复？我有那么蠢吗？你觉得你不蠢，可你现在的行为就是在作死。张怀远，
你现在根本不知道你绑架的是谁，你在和谁作对。够了！老子不和你们动手，以为老子过来和你们谈生意的？行了，别跟我动手动脚，不就要钱吗？我给。你给？你一个收破烂的，你凭什么给？给你儿子打电话。好，要多少？5个亿，拿到钱，我立马出国逍遥快活，绝不回来找你们麻烦。怎么样？把我手机拿来，面对着我，用面部解锁。很好，乖乖配合，我保你们没事儿。爸，您怎么给我打电话了？我正在整理集团公司资料呢。您旗下的公司也太多了，光公司名录就有上百条。先放下你手中所有工作，马上给我准备5个亿的现金。5个亿？爸，您是在跟我开玩笑吧？就您还需要找我要5个亿？您认真的吗？哪儿那么多话？让你准备就准备，给你5分钟时间。这行吧，我马上准备。准备好以后马上给我打电话。行，那我先挂了。好了，我儿子现在正在准备现金，你不要为难他。我们当然不会难为你了，但他们就不一定了。周先生，我现在通过您的耳机和您通话，我们5分钟前已经定位到您的位置，救援还有5分钟到达，请您拖延一下时间。林婉如，之前让你陪我睡，你不肯，现在不还是要被我睡上了吗？赵怀远，你不想要钱了是吗？我儿子在准备现金，5分钟后你就能拿到。5分钟，够了呀！赵怀远，你给我住手！我不住手，你能怎么样呢？放开我！张慧远，你怎么敢这么对婉如？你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吗？我当然知道自己在做什么了。林婉如，别挣扎了，很快的。收破烂的，你找死是吧？今天又要坏我好事。赵怀远，你要搞清楚今天的目的是来绑票，不是来找女人的。哟呵，你还教训起我来了？我就奇了怪了，你一个收破烂的，怎么老是一副淡定的模样？说话更是老气横秋的。怎么，你很厉害吗？啊？我还行，比你活得久点，见识多点。张怀远，别以为你看上去稳操胜券，实际上危在旦夕。老霍，你最好搞清楚你现在的处境。我只是想跟他玩玩而已。你再多管闲事，我废了你！让开！让开！好，好，好，逞英雄是吧？我今天就先废了你的双手，再废了你的双脚，让你没手没脚，以后彻底成为一个废人。废不了我。怎么？你是觉得我不敢废了你吗？你当然敢，但你没机会了。好，还在嘴硬。今天就看看是我的棍子硬，还是你的嘴硬。哎！住手！哎！温柔，你怎么样？有没有伤到哪里？我没事，大叔。刚才谢谢你，要不是你，我恐怕早就被张花园给……没事就好。大叔，你刚才这么坚定不移的保护我，是不是喜欢我？我……对不起，周先生，是我工作失误，让您再一次身处险境。没事儿，之前我从事其他行业也没遇到问题，这次呢，就是在江上碰到这几个亡命之徒，你们准备不充分了，也能理解。无论如何，确实是我们工作失误，我请求扣发我1年薪水。不至于吧？至于。那行吧，既然你都这么说了，我不答应也不行了。感谢周先生您的理解，我没有完成工作，如果再拿高薪水，我会不安。哎呦，你怎么还是这么强势的性格？都说了不怪你，
我不是跟你说了吗？咱们大家呀，治安一向都很好，只是这几个亡命徒啊，也只是偶尔出现。这不是办事不力的借口。哎呀，行，懒得跟你犟。这个张怀远，您要怎么处置？根据资料，他以前也想对您和林婉如小姐不利，不过被您儿子阻止了。收破烂的，你到底是谁？张怀远，我早就告诉过你，周先生是你惹不起的人，你头铁非要不听，现在知道他的厉害了吧？周先生，他就是世界首富周明瑞，周先生。什么？他一个收破烂的，是世界首富？不错，大叔他就是世界首富。不可能，他一个收破烂的，怎么可能是世界首富？收破烂的怎么就不能成为世界首富啊？就是，人不可貌相，海水不可斗量，这句话你不会也没听说过吧？疯了，这个世界疯了！堂世界首富，竟然是个收破烂的！凭什么？一个收破烂的，凭什么能成为世界首富啊？凭什么？就凭我能亲自收破烂，让你收破烂，你愿意吗？你不会愿意，因为你就是看不起这些收破烂的。可恰恰就是这些破烂，却是未来最大的蓝海。还蓝海？收破烂就收破烂，别开玩笑了。就你说的那些废铜烂铁，瓶瓶罐罐，废旧纸箱，能成为蓝海？所以啊，在你眼里看到的那些只是破烂，可是这些破烂在我看来却是能再次回收的资源，是亿万级的市场。行了，懒得跟你说这么多，把他带下去，看看能关多久就关多久。别，周先生，原谅我，给我一次机会，我给你做牛做马。啊！哼，我可不敢要你这样的牛马。别，周先生。行了，小陈，这次辛苦你了，你也去忙吧。周先生，请务必让我一直跟在您身边，保证您的安全。这没这个必要吧？我不是说了吗？咱们大夏国啊，其实治安一向都很好，只是这一次呢，碰到这几个歹徒也不是天天有的。不行，您的安危关系着全球20亿家庭的工作，您的人身安全不是您自己的，希望您能理解。大叔，我觉得你的秘书说的有道理。你说这2天我们遇到这么多事情，要不是你的秘书每次都出现，你的安全可能真的有问题。那行吧，小陈，在江城这几天呢，你就陪在我身边，反正我在这儿待的时间也不长了。什么？大叔，你要离开江省啊？对啊，现在蓝星资本已经正式营业，我做的资源回收布局也全部展开了。下边啊，我要去其他几个地方接着做调研。不是，周先生，您真的要离开呀？不在江省多待几天呢？那可不行，毕竟我身上担子太重了。全球有20亿个家庭等着我发工资开饭，我要是懈怠了，他们都得饿肚子。大叔，我想跟你一起，可以吗？你跟我一起？为什么呀？因为我喜欢你。你说什么？你没有听错，大叔，我说我林婉如想要跟你在一起。婉如不愧是我女儿啊，胆子好大。虽然周先生是大了一点，但真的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又有钱，关键啊又有担当，是要抓住机会。婉如，我这年纪都能当你父亲了，你别开这种玩笑。大叔，你为什么觉得我在开玩笑？第一次我和你相遇，差点被张怀远给欺负，是你救了我。第二次，我被丽娜干爹抢了代言人资格，也是你帮了我。第三次，我爸出了事情，更是你帮了我。大叔，你就是我的真命天子。婉如，我没你想的那么好，咱们的事儿算了吧。也是，他是世界首富，我就是一个小明星，怎么配得上他呢？
是我想多了。哎，婉如，别气馁。我觉得呀，这周先生啊，不是不喜欢你啊。爸，真的吗？林小姐啊，您父亲说的是真的。我其实也能看出来，周先生对你是有意思的。我其实也有点惊讶。惊讶？是的，周先生自从夫人离世之后，从来没有对一个女性这么亲近过，你是唯一一个。他对你的态度啊，很暧昧。那他为什么要拒绝我呢？是啊，陈秘书，按照你的说法，那周先生应该是喜欢婉如的，那他刚才为什么又拒绝他了？这个具体的原因恐怕只有林小姐你才能问出来。我虽然身为他的秘书，但很多事情我也不好过问。既然大叔不是不喜欢我，那我一定要问个明白，他到底是什么原因不接受我？哼！大叔，大叔，你怎么追过来了？我跟你说了，我真没你想象中那么好。大叔，你倒是说呀，我到底哪里不好？你就那么想知道，就不怕知道以后会伤心？你告诉我吧，大叔，我没有你想象的那么脆弱。那好，我告诉你。你知道身为一个世界首富，我的第一桶金是怎么来的吗？身为世界首富，你的第一桶金的来历一定很传奇吧？严格来说，第一桶金的来历的确传奇，因为他和我妻子有关。你的妻子？自从我妻子过世以后，我再也没有和任何一个女性这么亲近过。大叔，你的妻子长什么样啊？但是这和你第一桶金又有什么关系啊？我妻子和你长得一模一样。这怎么可能？这是她的照片。还真是一模一样。大叔，我明白了，你其实一直把我当做你的妻子，是吗？一开始是。原来我在大叔心中一直都是替代品。我明白了，我走就是。一个替代品怎么能代替您妻子在您心中的位置呢？大叔，我还是谢谢你，毕竟我为你心动过。婉如，大叔，你放手吧，我不可能成为别人的替代品，我的爱也不可能这么卑微。婉如，如果说一开始我的确把你当成了我年轻时候的妻子，可是现在已经不是了。你跟他真的一模一样，但你们两个的性格就是一个极端。他爱文静，你很活泼。其实我早就喜欢你了，只是我们无法在一起。大叔，你刚才说的话我都听到了，其实你是喜欢我的是吗？你不是走了吗？我明明看着你。我是走了，但是我没有走远。婉如，如果说一开始我的确把你当成了我年轻时候的妻子，可是现在已经不是了。你跟他真的一模一样，但你们两个的性格就是一个极端。他爱文静，你很活泼。其实我早就喜欢你了。原来大叔是喜欢我的。那好，我告诉你，因为我活不久了。什么？活不久了？大叔，你得什么病了？走，我带你去医院检查检查。
不用检查，我没有得病。你没得病，那为什么你说活不久了？你虽然年纪大了点儿，但也才40啊，为什么活不久了？我之前告诉过你，我的第一桶金和我妻子有关。是，但这和你活不久有什么关系？我跟你讲个故事吧。从前有一个小伙子，他无意中见到一个盆，他发现只要把血滴进盆里，就可以长出黄金来。就是那种传说中的聚宝盆，就是那种放血就能长出黄金的，我这还是第一次听说。当时那个小伙子的儿子在医院接受治疗，需要很多钱，于是那个小伙子就疯狂的放血去喂那个聚宝盆，用黄金去还钱来给孩子治病。那后来呢？他的儿子得的病非常的罕见，需要很多很多的钱。小伙子因为失血过多而休克，于是他妻子就用自己的血去喂那个聚宝盆。大叔，你说的这个妻子，该不会就是您的妻子吧？没错，只是他对自己下手太狠了，最后因为失血过多而去世。我醒来以后，看到了满满一盆的黄金，最后小波的病势治好了，我也有了第一桶金，可那些黄金都带着血。这也太离奇了，你说的是真的吗？你可以不用相信，也可以认为是真的，但自从拥有那第一桶金以后，我就有一种感觉，我活不过49岁。大叔，你的意思是你只有9年可以活了？严格来说是8年半。8年？大叔，哪怕只有1天，我对你的爱都够了。我们在一起好不好？那你就不怕，如果有一天我离开了，你会孤单？我才不相信你8年后就会离开呢。大叔，你要是会离开的话，请带上我。